嗨饭，今天我们来吃老豆皮火锅。我的妈，这一家好大！这是豆腐。天气凉快了，这样吃就是暖和。猪血。木耳，老豆皮，我的最爱。这个老豆皮啊，三包五包最划算。之前19块八发2包，现在发3包；之前29块9发4包，现在发5包。收到货，放冰箱冰冻，吃的时候冷水泡5分钟，泡3到5分钟就可以了。可以来烫火锅，拿来炖排骨，拿来炖鸡鸭，拿来炒都可以了。还可以拿来油炸，可以拿来凉拌、切丝。它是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的。丸子，辣，
好好吃，就是有点辣。拜拜。